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戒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我是主持人张一，这里有最专业的戒槟榔戒烟戒酒知识，健康又实用。肺癌患者的咳嗽自带几个特点，你是否出现过？肺癌是一种治疗难度比较大的癌症，而且发病率逐年攀升，我们有必要提前了解一下肺癌的基本知识，包括症状、高危人群等。今天我们来说说这几个特点。一、胸骨疼痛，还有一部分肺癌患者会出现不同程度的胸骨疼痛症状，如果持续性出现，说明病情正在加重，请及时就诊。二、低热，不少肺癌患者还会出现低热的情况。肺癌导致的发烧等原因有两种，一种是炎性热，由肿瘤阻塞引起的阻塞性肺炎引起，一种是癌症热，另一种是身体吸收肿瘤坏死组织中的毒素引起的，这时候使用消炎药是无效的，病情容易反反复复，严重者也可出现高热的情况。三、咳嗽不止，如果出现肺癌，基本上大部分的患者都会出现咳嗽不止的情况，这是肺癌早期比较有特色的一个表现。此外，不少肺癌患者咳出的痰中还带有血丝，这多是因为毛细血管被肿瘤侵袭破裂导致的出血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关注我，带你戒除各种不良嗜好。